雨过完呢，不用想，肯定又有一小波儿童感冒咳嗽爆发。没办法啊，出行的人实在是太多了，所以提醒家长啊，室内人多的地方，免疫力低的孩子啊，把口罩牢牢的戴好。那么今天说说感冒后孩子咳嗽有痰啊，总不好，怎么处理？分享了3步方法，判断、处理和护理。首先呢，什么时候要就医啊？你就观察孩子痰的颜色，像黄绿色的痰可能有细菌感染。如果说呼吸急促、呼吸困难，或者出现像胸痛、耳朵痛、喘息、精神差、胃口特别差的，那得找医生来帮忙。那么其次可以用什么药？第一个，你千万别擅自用抗生素，不为别的，如果你没用过，可能过敏，那是很危险的，严重真的可能要命的。第二个，常用的中成药是可以用的。举个例子啊，像咳嗽深重啊，有痰咳不出，伴随着喘息，还有咽红、舌红、苔黄这类肺热咳嗽，常用的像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，它的核心成分像苦杏仁、金银花、板蓝根，具有清热解毒、化痰平喘的作用。2021年呢，一项针对小儿急性支气管的研究显示，使用小儿肺热咳喘口服液后啊，82%的患儿咳嗽频率降低50%以上。最后啊是护理，不要小看这个非药物措施啊，做得好事半功倍。第一个，多喝热水，它能稀释痰液，更利于咳出。第二个，用加湿器保持湿度40%到60%。第三个，1岁以上的孩子直接口服2毫升蜂蜜，睡前服用啊，对缓解咳嗽特别好。第四个，手掌啊半握，多拍拍孩子的背，从下往上拍，利于孩子啊痰液的排出。总之呢，家庭护理为主，密切观察变化，用好药物处理。